欢迎收看彭哥富裕录。今天我要告诉大家哦，为什么我们一直在讲大盘是空头，大盘是空头，但是我们讲的它是空头，但是它没有继续杀，但是又拉不动哦，现在是一个最关键的一个状况。好，那我们要讲为什么都是这样子，因为美股它已经在走空了。哦，美股走空的原因哦，就是我们看到美股涨跌哦，是攸关台股最大哦多空哦的一个因素。在昨天哦，昨天晚上哦，美国的 FED 哦，我们讲的 FED 就是它的关于那国家的那个银行利率嘛。好，银行利率这个部分，它在昨天是有升息，所以一升一码之后开始做一个。哦，大涨，但是在升息的过程当中，又告诉你明年的升息它会给你少一次，也因为讲了少一次之后，涨幅突然消失，直接瞬间再杀900点，哦，让昨天的美股道琼是收跌500点，哦，导致哦原本大家觉得行情是多头变成哦空头。哦，他的希望又落空了。但台股一样的，今天只有开低百点之后又慢慢的爬起来。哦，这个真的很难做。现在台股真的，我告诉你真的不好做。哦，不是你的错，真的是台股的问题。哦，好，先好，这个是我们在哦要开始讲之前哦，我们讲的一些话。好，这个就让我们投资朋友们哦了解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。好，所以我们讲的美国 FED 利多利空哦发布之后，导致哦大涨之后的大跌，哦，这个就是美股的股价结构，现在多头回档，哦，多头回档是周线哦，美国的小道琼的周线的周期是多头回档，它的日线是多空头趋势，哦，所以它才会哦最近都常常看到大跌的幅度越来越大，哦，那大涨的次数又少，哦，幅度也不没有空头的大，这是空头趋势的一个哦标准的一个哦我们讲的它的一个形态。好，那我们讲的加权指数现在还是撑住哦破底的一个下缘，它一直撑在9400哦9450点以上，哦，我们讲的9500点以下，这个是我们讲的下一个箱的哦的攻击讯号，但是它现在还是在这个箱型里面的区间的下方，哦，支撑撑住，哦，所以它还没有哦重跌，但是我要告诉大家，小跌大跌都还是跌，结构是空，没有改变之前，我还是认定它叫做空头趋势。好，那我们再讲上半年的热门股，哦，现在已经开始转弱了，哦，原本在上周跟上上周，他们都是要想要哦，一飞冲天，赶快往上涨，但是现在好像看起来没机会，哦，没机会，开始往下走，哦，这个就是我们讲的，哦，细菌人跟哦哦被动元件，哦，你一定要注意，因为它现在镁光灯，不是镁光灯哦，镁光灯，哦，镁哦，它已经失焦了嘛，就是人看不到它的光芒，它的亮度，所以投资人要弃守。哦，结构你判断的会，你就知道说这些股票你该做，这些已经没有人气了，该不碰就不要碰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小道琼的一个走势。昨天这个是小时线嘛，哦，小时线你看涨，连续五个小时都是一个上涨的一个形态。好，那包含哦，这从这边涨上去是涨300点，好，哦，从早上，从我们昨天的早上一路涨到它我们的半夜。这样子涨了500点之后，升完息之后，告诉你明年要少一次升息之后，砰砰两个小时900点，哦，这就是我们告诉大家，美国就是这样子，哦，空头趋势跌升的，哦，这边跌升的，哦，从那边一直跌到这边拉起来，跌升反弹之后再下跌，哦，它可以慢慢跌，它也快跌嘛。哦，跌越深，它当然它就是跌完之后马上再收敛，哦，所以哦我们看到这边，哦，跌完之后它马上又再收敛，因为乖离过大，它会去修正，所以你每次都只看得到那个哦破低之后的反弹，你都看不到这种
汇集杀的一个走势，所以这个大跌你赚不到，哦，你都在做这种小反弹，反弹反弹，只有杀一次杀爆你。你知道这种小反弹你套到这一杀回来你都可以赚两倍以上吗？你不知道，这叫趋势盘，哦，所以我们要告诉大家，你好好的学会战斗 K 线的转折，哦，你绝对，哦，会非常有收益。因为我们真正要做的就是做攻击段嘛，你要学会做攻击段，这才能让你赚到钱，哦，我们要告诉大家是这个的道理。好，好，加权指数我们快速看一下，哦，在能量线以下，全部的线以下，这个空头趋势大家都知道。好，那我们讲的，它要涨不涨，要跌不跌的盘久，它会大跌。哦，这就累积下跌的一个能量，你不发，突然一根长黑下来，一样会倒。哦，一样，我要告诉大家，一样会倒。这个不要用跳空的，这个用盘中往上面不行之后再打下去，变出现一个上影黑 K， 这样子的下跌幅度就会大。哦，所以我们要告诉大家，空头趋势的结构，哦，现在不利用这样结构杀也不好，但是它应该在这个地方赶快反弹，它也不反弹，所以，哦，多方被限制住了。哦，空方只是咬那边，我不攻击你，哦，我不攻击你，不代表我不打你，哦，这样子懂意思吗？我东西准备好，我要凌迟你，好，哦，这个现在的一个股价结构是有这样子一个态势出现。好，华新科，哦，我们也是看到它出现一个状况，上涨，下跌能量缩小，但是 K 棒一直往下压，这个就是压久了之后，它会容易出现连续下跌盘，你要很注意哦。这个我绝对不会去碰多，纵使它下跌能量缩小，我现在看到它没有往下攻击，除非它一根带红，我宁愿去追高追强，我绝对不会在这里去哦预设哦。背离，哦，这乖离应该，这个应该叫做背离的，好，哦，背离，因为指标应该是在走空，但是它能量在缩，哦，这个东西就是不利于空方，没有错，哦，但是一样的显性的现在先下跌，你要尊重现在正在攻击的人。好，那攻击的累了之后，他被人家，哦，被人家突袭，有突袭我才做嘛，没有被突袭我一样维持现状，哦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结构，我要告诉你，盘久了它会滑下去。哦哦，字卡可以看一下。哦，我们不做多做说明。好，好，环球金这边该反弹也给它反弹了，但是像现在已经破方向线、能量线了。哦，那只要它今天再破趋势线，那它就是要走空方趋势的一个攻击讯号，所以在我们录影的时候，这边已经有破趋势线，尾盘能不能收上去是关键，收不上去它就是空，哦，所以这个我要告诉大家，哦哦，虽然不好做，但是你还是一样遵守纪律，因为现在哦，纵使没有让你赚钱，你只要做对的时候，它绝对会让你大获利，你跟它做对，不小心就一次被修理大的，哦，好好想一下之前是不是有犯过这样的一个错误。好，基亚，好，这是生技股，好，这个是以前曾经也有好几百块的基亚，后来摔下去，哦，反正就研发新药失败嘛。好，那我们看到现在好不容易又有一个反弹坡往上攻，所以这边我要告诉你，哦，如果哦美台湾持续还是这种慢慢浅跌型的市场的时候，这种股票比较容易会喷，因为生技股在大盘多头的时候它是会回档的，只有大家，哦，失去信心的时候，生技股就有机会可以反弹，而且可以往上冲，所以像这样子的一个结构，哦，日线跟周线的结构都是对多有利的，哦，所以你要做就要做在转折点的地方，小低点即将要确立，它也准备要吞噬前面的 K 棒，只要有这样子吞噬的一个力道的时候，代表它有向上的力道，所以这样子做股票就会比较容易拉开价差。哦，我们做股票就是一样的，我们不会跟它恋战，哦，该冲就冲，不对的时候赶快让杠，哦，我做股票就是这样子。哦，要告诉大家，哦，像基亚这样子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哦，
所以好，大家好好去研究一下，看它后面会不会喷出去，我们就可以验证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最后的结论要告诉大家，美国的空方趋势势不可免，台股强撑住这个跌势啊，它是岌岌可危哦哦，力气已经放尽了哦，我已经全力在那边顶着顶着顶着，但是国际哦，大陆也崩跌哦，美国也崩跌，台湾那边撑哦，要怎么撑，对不对？台湾最大的股东哦，外是外资哦，哦外资都是国外的哦，哦不乏很多美资啊、中资的钱都在台湾的股市里面。好，那我们讲的细晶圆跟被动元件，它现在都有空方结构的一个产生，你该要闪就要闪，不要恋战哦，怕你在那边流连忘返，不知道要跑一哦那个哦，那个龙卷风啊，海啸啊，卷一下你就没有了哦。好，告诉你哦，你要注意哦。好，那我们讲的近期的抗跌股是5G 概念股跟生技族群，但5G 里面还是包含哦什么科技股哦。最近这种盘很容易对科技股不利，所以你看到科技股有时候涨涨涨涨，突然就开始连续又跌好几天，之后又涨涨涨涨，哦，这样子其实对于投资来讲是非常不稳定的哦。我还是要告诉大家哦，那与其大盘都是空，那就是挑空的比较结构比较强的去做，就比较 OK。那生技股是在大盘还没有转多的时候，你可以暂时可以琢磨一下哦，避险用。好，那你要找对族群，才能有效的避开哦股灾。好，所以最后的还是要告诉大家，如果哦你看到鹏哥的影音哦，对你觉哦对你来说，我的方式如果有帮助你的话，你还没有加入我们的哦群组的，赶快下面可以加入哦，我们 FB 跟 Line 的群组哦，你可以先看一下我鹏哥是怎么样子，平常是带领所有的学员哦学习哦盘中学习哦操作股票的一个。哦，一个方式切入点哦，跟转哦出场点哦，这个我都有去做一个哦教学哦。好，最重要还是要告诉大家哦，行情不对还是要赶快自我判断哦，有问题的哦，有学过战斗 K 线的哦的同学，你都可以在实战班当中问鹏哥哦，怎么样子去做哦，那鹏哥只要有空就会回答你。好，那我们鹏哥富裕录明天见哦，拜拜。